大家好，今天这支视频来和大家分享一下十月中下旬我的小院的状况。那在视频的最后呢，我也尝试种了一种新的东西，等最后再和大家解密。首先来看育苗盒里的这些，下面这个长得比较好的是冰菜，它长得还是比较快的，但是呢，我觉得最近这个弯曲温度太高了，所以我不太放心把它移栽到地里去，因为移栽到地里去呢，会比在育苗盒里要稍微干一些，所以我想在育苗盒里再养一段时间，等过段时间温度稍微下来一些，大概在20多度的时候，太阳没这么炽烈的时候，再把它们移到地里去，那个时候成活率应该会高一些。再来看一下我前一段时间在 Amazon Prime 买的一批种子，这个种子是同一个卖家的，它是一个 package， 这一个 package 里面呢包括几种中国蔬菜的种子，那种子外包装上也是中文的。这批种子真的比较一言难尽啊，就是我种了大概其中的5种，然后有3种是完全没有发芽的，包括小葱、香菜啊，然后还有茼蒿完全没有发芽。那比较容易发芽的这种小白菜、青江菜呢，如图所示啊，长得是非常的不好，而且出芽率非常非常的低。像这个种植袋呢，我是撒了满满的一层种子，然后很 surprise 就只出了这么几根，而且长得异常的瘦弱，所以这家店我以后应该也不会光顾了。买种子也是会踩雷的，所以有的时候的确会是遇到一些这种状态不好的。这边呢是我从华人超市里面买的一些小的洋葱头，然后我就把它种到了种植袋里面，现在它们已经发芽而且长得挺大了。洋葱就是可以靠自我分化的嘛，就是一个小洋葱头它可以长成2个3瓣，两瓣三瓣这样子，所以这个是非常好种的，平时做菜需要的话也可以剪点上面的绿叶用。然后再来看一下我的白萝卜，现在它们已经从土里长出来了，这也是种在种植袋里的。过段时间等它们再粗壮一些，我就会开始采收了。我知道很多人 subscribe 我的频道都是之前看了那个种植佛手瓜的视频，然后下面有很多人留言来问我说为什么我的佛手瓜不开花也没有结果，那很大一个可能就是还没有到时候，像湾区这边平时温度比较热，要温度稍微降下来一点的时候呢，它才会开花。能开花的时候你就会发现满瓶全是花，然后到处都是花，会结很多很多小小的瓜在这边，然后就整个佛手瓜的长势就会疯狂到你难以想象的一个地步。像我这个佛手瓜我一周没有修剪它，它竟然快爬到2楼上去了，所以周末的时候我还会把那些爬上去的再修剪下来，尽量控制一下它的尺寸，不要让它结太多，因为消耗不掉。这边呢也是一些撒了种子的萝卜，现在长得还不错，油麦菜，之前有看过我视频低温催芽种植油麦菜的，如果你有兴趣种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个视频。这边的胡萝卜，其实这个胡萝卜呢现在已经可以开始慢慢采收了，尤其是如果你喜欢用胡萝卜放到那个沙拉里面的话，或者是喜欢生吃的话，现在这个尺寸其实已经可以了。那怎么看这个胡萝卜的尺寸是不是能达到你想要的呢，就是把那个根部位的那个土稍微扒开一些，你先不要把它拎出来，先扒开一些，这样你就能看到里面的胡萝卜直径大概是有多少。那如果这个直径已经达到你所想要的那个程度的话，你就可以考虑把它拔出来了。像这个胡萝卜我觉得就 OK， 想拔出来看一下，因为它旁边很近还长了另一颗胡萝卜，那拔出来给大家看一下现在的生长状况。这个新鲜的胡萝卜是非常非常好闻的，它整个你拔出来之后，这个空气中就弥漫着清新的那个胡萝卜的香味。像这个尺寸的胡萝卜呢，一般我就会把它直接洗一洗，然后放到沙拉里吃，或者是直接生吃了，这就属于那种finger size 的那种，给小朋友也
也吃也不错。我们家的小朋友就非常非常的喜欢吃我们自己种的这个胡萝卜，他们觉得就是更甜，而且水分更充足，比外面买的要好吃。这根茄子在最近的高温之下又开始结果了，我本来已经打算把它拉秧了，那看到果实挂在上面，那就让它再多生长个一周两周吧。然后我们再来看看丝瓜，丝瓜也是已经一周了没有时间去打理它，今天突然间发现，哇，好大的一条丝瓜啊，怎么就是一不注意就长成了这个样子啊，这个应该已经不会吃它了，就留着将来留种子好了啊。真的跟旁边的这个正常尺寸的丝瓜一比，这个简直就是一个巨无霸。然后紧接着就发现了一个跟我胳膊差不多长，比我胳膊还要粗的另外一个丝瓜。这个丝瓜在我走之前其实有想过要不要把它摘下来的，但是因为当时也不太想做饭了，所以就没有摘，结果就造成了这个丝瓜长得就像有点像那种砍瓜一样的，就好长好长，这边挂的两条还比较正常，那这周会把这两条正常的吃掉，大的就留着好了。这边是种的一些 broccoli 现在生长还不错啊，应该很快就会开花了。现在看它这个高度，应该距离开花已经差不多了，可能希望过几天温度再稍微凉爽一点的时候，就更适合它的生长。因为高温，那我的这些年玉米可以看到它很多叶子都已经枯掉了。之前发那个种玉米视频的时候，也有网友来给我留言说这个玉米它叶子尖枯了，那是怎么回事？其实在我这边的话，如果发生这种状况，你可以看到这叶子都卷在一起了，而且叶尖有枯萎的状况，基本上就是太阳晒的，就是太阳暴晒。如果可以遮阴的话，可以想办法去遮个阴，如果不能的话，像我这边我就是尽可能的去给它补水就好了。但是呢，它其实不会影响这个集玉米的。你看这个上面还是有很多玉米在上面的。最后呢，就来揭秘一下我最近打算尝试去种什么。我不知道是不是大家都见过这个东西，这个在我小的时候，在国内的时候吃过这么一两次，它叫做菱角。那我是北方人，其实我们那边也没有很多这个，就是比较稀有吧，算是比较稀有的一个东西。然后呢，我就是从朋友那边得到了几个已经发芽的菱角，非常有意思，所以就拿回来想要尝试着去种一下。我们家现在没有非常非常大而宽的那种花盆，就是像种荷花啊什么的那种盆，暂时是没有的。所以我现在的想法就是拿一个新的还没有用的那种大的垃圾桶，然后把下面装上一些还原土，然后加满水之后把它埋进去，尝试一下看看能不能种出来自己的菱角。如果大家有种菱角的经验的话，也欢迎跟我分享。如果你想知道未来我的菱角长得如何的话，欢迎 subscribe 我的频道，这样你就不会错过我未来的视频了。另外就是之前承诺给大家的视频我都记得，比如说果树的修剪、柿子树的修剪，但只是因为最近湾区的气候比较反常，它忽然间又热起来了，所以现在呢不是修剪的好时机，等到可以去做果树修剪的时候，我一定会记得去做一期视频来和大家分享的。感谢收看今天的视频，欢迎订阅并分享我的频道。